我去买什么音乐。小乌龟变得可开心，这个有必要进阶吗？没必要。八技能，四种转回大唐吗？是的。他到时候不战之前又转回去。对面卡都没变，安总没转花果山，安总他还有一个号，但是那个号要过一段时间才能来鱼岛，等他装备解锁了，到时候安总也玩男号，这样就能全套用四种的装备了。对面没变卡，我看下对面是没变卡，还是我们切进来的时候就已经那个。真行，直接出，现在大家法防带的挺多的，封杀一个王哥，直接出虚弥，又翘一个，欠四种三刀，
再一字，水漫金山。